真的有那么酷吗？思考文老师来看谁体质比较那个，我跟老师。赞呐！有人挑战，怕什么？来呀、乌龟怕铁锤啊！你要不要吃冰装的？吃啊！吃什么冰？我随便呐、人家吃什么冰我们就冰什么冰，啊！全部都吃甜筒。吃啊！快点喝奶，剩一点点，你每个都剩一点点，快喝奶。那么多没有，叫一个奶给我生气。刚刚肚子饿。昨天去把它带回来了。我们昨天在拔，你们就走了嘛，然后后来我们就去接班了，然后再来店里。先不用哦。你不是讲要要坐客人车啊？啊？等一下，那打开证明机子是好的。不必。我想说自己不是说自己要坐客人车。哦，你现在还要开机啊？你之前都没开机。没开就没开，忘了开就忘了开。不然人家认为常常我在作假。本来要放214上，等一下呢。OK。